苏拉台风再度升级为强烈台风，往台湾靠近。气象局表示，暴风圈已经在今天早上的约11点钟触碰到了恒春半岛南端的陆地。在今天，东部跟屏东降雨明显，明天开始整个西半部的降雨也会转为比较剧烈。而气象粉专台湾台风论坛就形容说，苏拉的台风眼相当凶残。而美国联合台风警报中心也将苏拉评定为是5级热带气旋，也就是超级台风。苏拉台风重返强台之姿，步步进逼台湾。首当其冲的屏东跟恒春半岛持续在陆上警戒范围。气象粉专台湾台风论坛形容，苏拉台风眼清得非常干净，相当凶残，将达到2次巅峰状态。而美国联合台风警报中心也将苏拉评定为5级热带气旋，也就是超级台风。再看看卫星云图上，苏拉北有台湾，南有菲律宾，维持小小一只，也被专家形容蛮聪明的，懂得自保。中心的含量是非常的强，它的风速应该是可能是今年到目前为止会是最强的一个台风。黄色、红色区块是非常集中在台风中心附近，恒春半岛，还有台东跟屏东下雨都是比较明显的。气象粉专台湾台风论坛指出，苏拉上午10点左右已达台湾正南方，恒春半岛也出现了强风大雨，而下半天起，屏东、高雄也逐渐起风下雨，尤其是屏东、台东、高雄跟台南，周4的风雨感受最明显。而目前在太平洋海面上，除了有苏拉跟海葵台风，还有一个热带性低气压可能增强为鸿雁台风。有气象专家预估，周5之后3个热带系统距离会逐渐缩小，不排除有藤原效应或是互相轻微干扰，所幸这些现象发生时都跟台湾有段距离。鸿雁可能在今天可能会生成，就看那个高压的强度变数还蛮多的。迈入台风活跃期，太平洋海域多个热带扰动系统同时发展，而随着苏拉台风越来越靠近，又碰上天文大潮，西南部沿海低洼地区都得慎防海水倒灌。记者李素瑜、林宇台北采访报道。